凡是过往，皆为序章。生米说的真好，涓涓的细流可以汇成壮阔的大海，平凡的脚步可以走向人生的辉煌。不负青春，不负当下，不畏将来。周深的舞台和歌声让人向往，不愧是实力唱将。我们依旧携手前行，共筑美好未来，一路向阳。以梦为马，莫负韶华。今日的努力拼搏，将成就明天的辉煌。 周深的励志故事让人感动。他从山里走来，他热爱音乐，热爱唱歌。从山里娃到闪耀舞台的实力唱将，他的努力、他的汗水、他的拼搏，终于让他如愿以偿。如今，周深的舞台和歌声让人向往，不愧是实力唱将。小编又一次刷到了实力唱将周深的《和光同尘》，周深的歌声太有魅力了，《和光同尘》《与时舒卷》。 周深的歌声里是有故事的。你看那盛放的花儿，来自期盼的种子；你看那丰硕果实，来自耕耘的浪漫。实不相瞒，小编听周深的歌，每次都是沉浸式的。小编听着周深的歌声，往事历历在目。周深的励志过往、精彩的幕后花絮、生米与周深的点点滴滴、温情时刻，都像过电影一样，在小编的脑海里一帧一帧的闪现。和光同行。 跌跌撞撞的摸索，和光同舞，奋不顾身的坎坷，和光同尘，不为盛名而来，不为低谷而去，和光同尘，温情而励志。这首歌是周深唱给众多网友和粉丝听的，也是周深唱给自己听的。对对对，凡事过往皆为序章。周深的舞台和歌声让人向往，不愧是实力唱将。凭借着不懈的努力，周深频频受邀登上各大知名综艺舞台。 频频受邀登上各大盛典，荣誉不断。还是先以《和光同尘》为例，周深演绎的《和光同尘》先后获得2021电视剧品质盛典电视剧品质金曲、第二十八届东方风云榜十大金曲、第三届 TMA 音乐娱乐盛典2021年度十大金曲等多项大奖。不仅如此，周深一路走来，受到众多网友和粉丝青睐，备受追捧。 周深出生于湖南省邵阳市，成长于贵州省贵阳市，毕业于乌克兰利沃夫国立利,利谢科音乐科学院美声专业。周深因参加浙江卫视歌唱选秀节目《中国好声音》第三季，从而正式出道。出道不久就凭借《大鱼》获得多个音乐奖项。周深的嗓音有着“好声音天籁美声”的美誉，他的声音空灵魅惑，因为极为特殊，已经脱离了世俗人情，带有奇幻色彩。 而且他的语言天赋非常强，曾经用九种语言翻唱《Let It Go》，惊艳全场，也在网络上引起了众多褒奖和关注。没错，谋事在天，成事在人，凡事过往皆为序章。周深的舞台和歌声让人向往，不愧是实力唱将。虽然世界多苦难，但苦难都是能够战胜的。事在人为，人定胜天。周深不骄不躁，是夜空中最亮的星。 默默地散发着光芒。小编一遍又一遍地刷着周深倾情献唱的玉《玉娇记之与君初相识》片尾曲《鲛人之歌》，一遍又一遍地刷着周深献唱的《三二一世界睡眠日好眠夜》主题曲《睡个好觉》。果然，别人是追着饼跑，而实力唱将周深是饼追着他跑。人生是一条铺满荆棘的路，汗水是一把披荆斩棘的剑。有网友感慨地说。 有个事业狂的偶像也挺愁，时常因为自己经常摸鱼而感觉配不上他。的确，周深真的太努力了。小编也刷到了周深和梁龙合作的《算你狠》，五分钟的时间让人仿佛听了一出戏，完全玩儿嗨的两个人，包含戏腔、花腔、各种方言的运用，整个就是炸裂舞台。凡是过往皆为序章，周深的舞台是多彩的，周深的歌声充满活力和能量。 好让人感动，让人向往，不愧是实力唱将。小编与众多网友和粉丝一样，期待周深的新舞台、新综艺、新歌曲。你期待吗？